用鸟笼效应让他忍不住去找你。你们是不是面对喜欢的男生，只要觉得我每天给他发个消息，分享日常，说什么早安晚安，直到有一天他都会被你的热情所折服。那我跟你讲啊，他只会把你当成一个免费的陪聊工具，而且不时的话找你消遣一下这个无聊时光。那如果说你想通过这个聊天让他爱上你，一听到这个手机震动，心脏的颤抖，渴望他能给你发消息，那可能嘛，只有这种方式叫低频高值。那你没有必要天天找他聊什么吃了吗睡了吗这种废话，时间一长是没有任何作用的，只会掉进鸟笼效应的圈套。什么叫鸟笼效应？这个心理学家詹姆斯提出了一个效应。有一天呢，这个詹姆斯跟他朋友说，我一定要让你养只鸟，对方就反驳说不行啊，可我没有养鸟这个想法。那么接下来几天他这个朋友的生日到了嘛，就送了他一只特别精致的鸟笼。他这个朋友就说太精致了，这简直就是个金属的艺术品，就把这个鸟笼挂在家里面最显眼的这个位置。每次家里来客人呢，都会去问他，你养了什么品种的鸟？你现在这个鸟笼为什么是空的？然后他就说，我从来没有养过鸟。最后他被问烦了，真的买了一只鸟回来。这个就是这个原理的核心点，放在感情里怎么用？我跟你讲过学员的真实案例啊，就明白了。之前有个男生，就他对这个学员特别有好感，时不时找他聊天。刚开始的时候不喜欢别人给他发个消息，3天2头都不理。过了4天以后，对方又找他聊，陆陆续续聊了2个多月，结果就发现他真的爱上对方了。哪一天没有收到这个男人的消息，他就内心有点焦灼，心里空荡荡的，这就是鸟笼上瘾。你说本来也挺喜欢你的，时不时出现在你生活中，慢慢的你习惯他的存在，最后就会对你产生各种各样的喜欢和爱，产生上瘾的感觉。我学员是这样子的，一步一步爱上对方，他就主动给别人发消息了。所以说人家困了，说睡觉了，你让人家再陪你聊一会儿，这种鸡毛蒜皮的小事你都要拿去分享，那他大概率主动分享了1个多礼拜，对方就不想再理你了。他发几十条消息，对方有可能才回个2、3条。那后来他找到我，就让我去帮他拿捏这个男生，帮他去把这个男生追回来，就提升了1个多月，结果对方就主动表白了，并且计划这个劳动节带他去自驾游，还送了他很多礼物，对吧？所以说你们聊天的时候不是说越多越好，而是去调动对方的情绪，要有深度，要有温度，别整天说些有的没的。我教你们几个聊天方向，就可以让他对你们这个好感度爆棚。聊天的时候你要了解他的原则和底线，比如说你可以聊男女之间有没有纯友谊这种事，异性之间要不要保持距离，你们怎么看待单独出去吃饭这种事，你们可以彼此了解一下想法，这样避免你们以后冷战冲突。再比如说你可以聊一下，如果有一天做错了事儿让你不开心了，你希望我用什么样的方式去安慰你，因为你不开心，你有没有想过怎么去处理这个问题。那么第3点呢，就是你要对对方有仪式感，这个有自己的看法，以及自己需要什么样的仪式感。比方说我的学员，她每逢节假日，她男朋友就过来陪她，给她买各种各样的礼物，那她这个男朋友呢，总觉得这件事没有那么重要。所以说如果你们在一起，你们不了解自己的想法，以后碰到这种事还是会吵架的。现在的话就是你们要把话题给他聊开，探讨一下仪式感在感情里是否重要，以及渴望要什么样的礼物，弄清楚这件事，你就可以避免这个东西了，避免发生矛盾。第4个点就是了解彼此的缺失，找到机会弥补。你们暧昧到了一定程度，你就可以去问他这个问题，你跟你父母关系什么样，你童年怎么度过的，你们想象一下你的另一半他为你做了些什么，你觉得你特别爱他，又或者说什么行为让你觉得特别伤心。在婚姻和感情里面，你觉得什么东西才是最重要的？当你这样去问一个男人，了解一个人他的感情和婚姻状态，那这样子的话，你的聊天就出事了。如果你聊天靠的是吸引力，没什么技巧，对方就不会对你上瘾。你如果会一些技巧，他一定会对你越来越上瘾，越来越上头。